多？这个是用前头还是吞下了两次三振？这棒打的阿大力不错，中安手一开始守的比较前面，这是一个奥巴的安打。哦，这个距离哦，有可能要来冲三垒哦。哇，一开始站位就站得比较前面的情况下，又打得扎实哦。所以这个距离够啊，所以打者北师没有得分的那个气哦，真的是转回来哦，这个球也打得很精彩。对，看这个第四棒的潘瑞祥啊，瘦瘦的哦，那个打击的 power 也是蛮。然后两坏两人出局，哇，这一棒打得蛮扎实的，要看一下林子伟已经往后退，球还在飞，最后又是一个 over。哇，今天潘瑞祥金价厉害啊，两次的长打，打回了屏东县的第二分。哇，今天屏东县的三四棒连着两棒都打得很扎实哦，所以投捕手这边啊还是要特别的小心哦。而且我观察到潘伟翔很会打这种低球，对，是比较不稳的长打。哇，真的是厉害啊，越低越会打。哇，刚刚在本场比赛的蒙打上完成哦，这一棒是打回了三垒上的潘佑成，刚是全垒打、哦。哦、真的这个位置他真的很厉害、嗯、